家里有白衣服的，可千万别知道这个活氧泡腾片，不然啊，我怕你以后都不会再买新衣服了。就是这个小东西，你看，把这种穿脏了的小白鞋放进盆里，再丢2颗泡腾片，里面的活氧颗粒就会迅速溶解污渍，静置一会儿再拿出来，就跟新的一样。我家的洗衣机定期清理啊，也都是用它，每次都能洗出不少脏东西。这样清理之后洗出来的衣服才能干净又卫生，好用不贵，赶紧给家里安排几盒吧。你以为这个清洁泡腾片只能洗杯子，那你可就错了。最近它被我开发出来了新用法，孩子玩具上有很多看不到的污渍细菌，丢2颗进去，里面的活氧颗粒啊就会迅速溶解污渍，静置一会儿拿出来，你看就跟新的一样。像厨房这种重灾区，你就丢1颗在喷壶里，喷在油污上，静置一会儿擦掉，你看真的是干干净净。我第一次知道，原来水壶不经常刷会滋生这么多细菌。还好我发现了这个清洁泡腾片，丢1颗到温水里，不一会儿就开始冒泡了，就过个15分钟，你再看平时家里怎么都刷不干净的茶具、杯子啊，用它都能搞定。关键是啊，成分很安全，我家小宝的奶瓶现在也是用它来清洗的，轻松又安心。家里有杯子的，这个真的可以试试。赶紧点击屏幕下方购买吧。